大家好，我是阿兰，今天到大山里面的一个天池去钓一下鱼，带了两只鱼竿，好久没有去里面了，也不知道现在里面的水位怎么样啊，今天我们就进去看看，走吧。这个大山天池里面啊，它是不通路的，必须要走路进去啊，里面啊非常宽啊，大概有几百亩这么宽。好，现在已经翻越到这边山了，走到这个天池里面大概要一个小时左右，这山路还是非常的难走啊。想不到啊，现在已经是12月份了，然后这个天池水位还是这么高。往年我来的时候水位非常的下降，在这个坑坑里面那样子的话钓鱼比较容易，但是现在水面非常的大，这里100亩都不止啊。今天要下去哪里钓呢？但是今天没有发现有人呢，因为太宽了，有可能是看不到人呢。里面这些水全是通往地下河的，很多洞口啊，很多通往地下河的口口，我们现在就下去，应该到这边吧，这边山，我们去这边近点，绕那边的话就太远了。往年的时候水下降，我们就到那边山脚有个山洞去那里钓鱼，今天我们到这边去钓一钓看看。走了这么久，终于走到这个天坑的下面了，现在过去找钓位，然后开钓。从这里走过去的话，还是要一点路程的，因为现在这下面还是没有竿，要绕过山边这边走。今天就选择这个钓位吧。准备一下就开钓了。今天带了两只5米4的手杆了，然后挖了蚯蚓来做这诱饵，现在挂上蚯蚓就开钓了。希望今天能搞到大货啊。今天没有挖到太大的蚯蚓，因为现在有一些干旱。好，开钓。上货了啊，动了一点点小螺飞，蚯蚓还在，小螺飞就不要了，没想到地杆上螺飞了。这里面我放在这个地方水深大概有将近有3米吧，这里是野钓啊，这地方就是走路进来有一些难，所以进来钓鱼的人还是比较少，钓得到鱼就好，钓不到鱼的话也不好，钓得到鱼多的话出去也是辛苦啊。又上罗非，罗非连杆了，这小的都不要啊。上一条大的来行不行？
今天遇到罗非窝了。今天这山里面风非常的大，又是小罗非啊，这一条就不放了，先装在鱼库里面。又上罗非啊，今天这个天气会不会是大鱼没有开口啊？钓了蛮久了，还没有上过一条大鱼，下杆就上鱼啊。又上货，连杆罗非，这钓的蚯蚓差不多都钓完了，真的手有一些发软了，因为不灵的旗杆，这又是五米四的杆，真的是有些难钓了。啊，收工不钓了，手也发软了，然后这蚯蚓也钓完了，没上一条大货，但是有口确实还是蛮过瘾的。看一下钓了多少条鱼，可能几十条上百条连放的都一起都有啊。这里面应该有个十来二十条吧，抱着来看一看，全是罗非。罗非也全部放生了。
等一下收拾一下东西就出山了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在这里面钓鱼还是非常的过瘾，要是遇到大货就过瘾了。水小一点人就多，水大的话机会不是很大，不是每一天都开口的，晚上还是好一点点吧。